如果你正在考虑来中国读书，那有一件事情你一定避不开，就是 HSK。HSK 的全名叫做汉语水平考试，它本身是一个汉语分级的考试，是用来判断你的中文大概在什么水平的。这个考试的定位其实和英语的托福、雅思是一样的，只是它针对的是中文。在来中国读书这个场景里，真正会用到的其实就是 HSK 的3、4、5、6这几个等级。如果你现在大概是在 HSK 3，一般就是刚刚开始系统学中文，日常交流、生活问题不大，简单的内容也都能应付。大多数大学的语言班其实就是从这个阶段开始设计的。但是如果你不想先读语言班，而是想直接进入到本科或者是专业课程，那么通常需要 HSK 4这个级别。到了这个水平，你已经可以跟着课堂的节奏往前进行学习，听课、阅读这些事情都不会太为的吃力。在北京这样的城市，像北京工业大学这类学校，基本上就是 HSK 4的语言水平上开始招收学生的。再往上，如果你想申请教学水平更高一些的学校，或者本身对语言依赖比较强的专业呢，那么像医科、理科这些，一般会要求 HSK 5，比如北京航空航天大学。如果你已经到了 HSK 6，那么这个成绩本身已经非常优秀了。像北京的北京大学这样的顶尖学校，其实通常会要求申请研究生的学生具备 HSK 6的水平。那么看到这里，你会觉得说 HSK 的等级基本上决定了你现在可以申请哪些学校。那如果你的中文在 HSK 3或者以下，但是想通过中文来中国读书的话，尤其是想在中国读本科，那么现实里最常见的选择其实是先读一个语言班。语言班呢，通常是1年的时间，大多数都是秋季入学，也有春季入学的。学生在读完语言班之后，可以根据课程选择，一般可以达到 HSK 4或者 HSK 5左右的水平。拿到这个成绩之后，你既可以申请本校的专业，也可以申请其他学校。通常情况下，申请本校会更有优势一些，因为你已经在这所学校学习过一段时间了，老师呢对你也有一些了解，更有利于你被学校所接收。讲完了学校和语言，很多人更关心的其实就是奖学金。奖学金呢，通常分为2类，一类是政府奖学金，一类是高校奖学金。前者通常由国家使馆推荐这样，后者呢，一般是高校自己进行评审。一般对于学生来说，高校奖学金会更容易一些。两者呢都有全额奖学金和部分奖学金。如果你拿到的是全额奖学金，一般会覆盖你的学费、住宿费以及医疗保险这些。另外还会每个月给你2500到3500的人民币左右的生活补贴。这笔钱在中国大学是个什么概念呢？大学生日常最大的支出就是吃饭。中国大学的食堂相对来说比较便宜，一般情况下15到20块钱人民币左右就可以吃饱一顿。如果你想吃的好一些，一天大概60、70块钱基本上也够了。这样算下来，一个月吃饭的花销大概在2000块钱左右。也就是说，在不额外消费的情况下，奖学金的生活补贴是可以覆盖你的学校里的基本生活开销的。除了奖学金本身，在学校里还有一种合法收入。有些同学会有机会帮老师做一些校内的辅助工作，比如助理工作、项目协助之类的。这种工作一般都是学校老师安排，通常报酬会在一天200元人民币左右。如果你能拿到这样的机会，再加上奖学金的生活补贴，基本上可以比较稳定的覆盖你大学期间的日常消费了。那么，很多同学会继续问一个问题，说我能不能在中国打工赚钱？这个事情在中国非常不建议做，因为留学生持有的居留许可的签证其实是学习类的，在没有经过学校同意，也没有在签证上做相关加注的情况下，是不能随便去校外打工的。一旦被查到，后果通常就是取消学生签证，并且可能会直接被遣返。在这种情况下，学校也会对你进行退学处理，这个风险其实远大于你所赚到的那些钱。如果你说，那我不打工，我想实习是不是可以呢？现实情况是，实习也并不简单，通常需要是有实习单位能够接收外国人。实习的内容呢，也要和你的学习计划相关，同时还需要学校和相关部门进行审批。在实际操作过程之中，这些条件同时满足的情况并不多，所以从现实角度来看，不太建议把赚钱这件事建立在打工或者实习上。比较稳妥的方式呢，还是以奖学金为核心，加上学校内部允许的合法收入来覆盖你的日常生活。如果你想了解更多的中国留学的信息或者其他的情况，可以欢迎留言或者发信息给我们，我们很愿意帮助更多学生来中国留学。